来的辣椒，来点肉片儿。来看一个女人带娃床车自驾的户外生活。先来一口，太香了。有一个8点了，起床。阿 Z， 同学等着你上学呢，宝贝，快点！一人盖个大厚被。还是很会呀。你看看小宝气多好，学校有啥好吃的，记得给妈妈带啊。如果没有带这都不带。今天在学校多喝水啊！8点21，快，洗脸洗，可干净了。多去水池洗手啊！自己上去是吧？看小朋友高兴的哈。老板有辣包子没有？没有了吗？完全不想摸老板。今天阳朔的天气是22度到8度，白天就可以把袄脱了，穿上防晒了。它这个早晚温差还是有点大的。这个是芝麻包。黑的像石油，跟汤圆里面的馅儿是一样的，它是甜的。在贵州那边，他们那种豆沙糍粑嘛，里面那个豆沙它是咸的，加的有姜有肉。等一会儿咱们去买点菜，咱们要炒一个辣火锅吃，再把后面这个床收拾一下，再把衣服洗一下，太忙了。大步向前走。搞定，将就，这就搞定了。但是等小屁孩回来后，他要玩垒房子的游戏啊之类的，把这个被子呀，这个上面还会弄得一团糟。把咱们冰箱里的冻肉取出来，稍微的晾一下。他们这边一出太阳，这温度都飙升。小屁孩的衣服给他1天1套，但是去学校就保持的比较干净了，这裤子可以穿2天了。中午的11点半，26度，包过肉了，多少钱1斤呀？这个，它得煮多长时间呀？1块就行。啊，好，刚好5块。熏的，那个是鸡蛋包肉嘛，是吧？2块钱米粉。做饭。小姜、大葱、火锅底料、湖南的辣椒，来点香菇，放里面来2颗蒜苗，来点肉片儿，哇，都下进去吧，特别的香，一股火锅的味道。红辣椒、芝麻酱、葱花、盐水，咱们在贵州买的云南蘸料，什么1+2，来个玉米，好像有点多了。豆腐酿肉那个阿姨说要煮个5分钟吧，快点吧。这个世界总得有个爱好，有一个来支撑我们辛苦的生活。朋友们先来一口，太香了。火锅的味道，好久没有吃过火锅了。酱豆腐，这里面包的就是肉，肉末。广西的各种酿，青菜叶子都能酿肉。这个肉末它是放好调料的，在铁板上再煎一下，之后半成品，咱们就买到手里了。鼓鼓的豆泡，里面有很多的小洞，咬开后再把汤汁灌满，哈哈，太香了，啃点啥吧，嘎吱的。去了贵州一趟，各种辣椒、好菜都一个，干香。来吃一口，小屁孩去学校后太幸福了，啃一口，做大人太辛苦了，
点好吃的哄哄自己，桃酱味的，记得不要活太满意了。在别人眼里。在床上躺一会儿，剪一会儿视频，今天就这样，拜拜啦。